哦，肯定能赚很多钱。啊！任务失败，让他们跑了。难道是大人物？这下捡到宝了。好帅啊！想什么呢？嗯，这是？难道是他？来接我，顺便查一下。嘉丽小姐，琦琦传媒正式聘请你为总裁秘书，请于明早9点报到。第一集团吉利，还有这好事。嘉丽小姐，总裁在办公室等您很久了。好。又见面了。怎么是你？是我，你就这么惊讶吗？我的项链。还我！没想到老爷子一直找的人就是你。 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齐总，这女孩母就是当年救老爷子的人，为了报答才给你和她定下了娃娃亲。东西果然很值钱。既然这么有缘，那不如该死，无赖！但背后的一切都是大少爷安排的，包括追杀你的人。有意思，那就将计就计，我倒要看看他想干嘛。果然有猫腻。 到，嘉丽，快去捉奸！我看见你老公在 KTV 搂着别的女人。哎，来活了。身为总裁的白月光替身被养作私人别墅，每月任务就是。萧北辰，你果然在这儿。你来做什么？跟我回家。真把自己当真主了，别忘了你自己的身份。 你就是我花钱买来消遣的替身，替身不是舔狗吗？卡里有100万，拿着钱回家去。在你眼里，我就是个图钱的女人，是吧？好，好，我就是图你的钱，我走。少喝点酒，你的胃不好。他真的超爱我。 被骂成这样，还忍不住关心你，真是连尊严都不要。我当然知道他图的不是我的钱，但我的心里啊，已经有别人了。姐姐，他又要为我哭了。哈哈，好妹妹，我真是爱死你了。这种宝妈男就应该摔他。 刚回国就能遇见，晦气！打来人就走，你还是跟以前一样不负责任。你真把孩子打掉了？没错，我可不想因为他耽误了自己的前途。你为了你的前途，竟然这么不负责任！那又怎样？我们已经结束了。关你什么事儿？去。1501。哎。啊 喂，怎么还跟踪我？私闯民宅啊！私闯之前，我看房东嘛。房东？看清楚，我是你房东。哎，想着便宜忘了看业主是谁。现在搬出去，押金退哦。我怎么不知道？是啊。看我怎么知道？押金，把衣服还给我。衣服？什么衣服啊？我可不知道。 脸红什么？你又不是没见过。你的衣服在阳台，我不能继续待在这儿。孩子确诊有严重先天性心脏病，存活几率只有5%。5%我也要留下他，还是回去跟孩子父亲好好商量一下吧。你真把孩子打掉了？私业公司刚刚破产，不能再让他知道孩子的事增加他的负担。没错。 你还想走哪去？你到底想干嘛？孩子的事儿，你打算能多久？你都知道了，所以房子。老板查到您前妻家一在办回国手续，不过他好像还在找房子。
我名下不是还有套房子吗？便宜给他挂出去。好的，马上安排。这次你别想逃。姐妹，我要走下去。我没事了吗？姐妹，快来一下。干嘛呀？这次来家里我请你挂果。一会儿来，我先忘记告诉你了。看你这张相片，把我分的页拿来。哎呀，就我平时用的那个。你找的是这个吗？啊、哦，谢谢，是这个。I am stumbling out of faith with an aching face。嗯，人呢？不是吧，这是把白化了。啊！哎！啊！你做件事，你他妈别乱报了，我解决不了，你光让我干什么？那你先画，我先出去。怎么回事？我看看。哎，你刚刚去哪儿了？嘉丽，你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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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初次见面，多谢齐少，麻烦。不愧是身经百战的调教师，不过别以为老爷子找你来就能让我乖乖就范，只要有我在，这公司就别想消失。不想和他们一样。就赶紧离开。是吗？那我还真是期待。目标出现，行动。幼稚。先别嚣张。嗯，在那。原来齐少只会这种不入流的把戏。老大，这可怎么办？等他进了会议室就没那么好运。佳丽小姐，董事长在会议室等您呢。人呢？给我上！敢这么对我，信不信我让你在 S 字混不下去？是吗？那咱们来日方长，慢慢聊。你怎么在这儿？这又怎么回事？认识你这么久，没想到你还有这种癖。别走，不能走。啊、意外，你手里这……齐哥哥，你们……齐哥想怎么会跑来我家？我哪知道啊！敢不敢跟我玩个游戏，把他打发走？事后我送你一款全世界独一无二的宝贝。宝贝，成交。他有女朋友，你就死在这儿行吗？就你这样怎么配得上齐哥哥？我是不会放手的。哼。What? 门当户对，青梅竹马，我会配不上他？给我等着！齐哥哥，你的奶茶我能？他的奶茶只能我喝。听说每个男孩子只会把自己的第二送给最爱的那个人，不知道齐哥哥的妹妹会不会是我的呢？空调吹到脖子了。哇！欢迎光临第二真爱体验店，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？听我一句劝，你就别妄想了。把我带上。我们第二钻戒是男人一生只能送一个人，看来这位男士非常的爱你。不过购买的话需要出示身份证、绑定女士信息，且终身不能修改。请问，可是我已经买过一枚了。看你还怎么笑得出来？做戏当然要做全套。可恶！恭喜了，祝你们以后生活美满。看到了吧，今天可是我跟齐哥哥订婚宴。好啊，你个齐，你要跟他订婚还让我陪你演戏？原来这丫就是做给他的。为什么还让我陪你演戏？齐哥哥跟我订婚，你就这么生气啊？难道你真喜欢他？我看吧，喜欢佳丽就去表白啊！暗示了这么多次，事实证明我一个人的喜欢是没有用的。那你想怎么做？还有一个办法，这次我势在必得，不过你得帮我。你们承认吧，你也喜欢我。这枚第二钻戒我很早之前就买好了，
佳丽，你有没有想过，我的第二一直都是绑定你的名字？什么？其实我一直想找机会送你，我想用它告诉你，从小到大，你一直是我心里那个唯一的例外和偏爱，我想成为给你幸福的人，所以你愿意做我余生的女主角吗？我还以为……傻瓜，以为什么？请不要质疑我十几年来对你的喜欢。我愿意，我愿意。